我马上寄过去给你。天天加班，报告赶不完，谁能救救我？还我苹果肌！反正你单身，也不会有人特别在乎你的。当然不是这个样子，不管你是任何职位、什么样的年龄，都有追求属于自己美的能力。那有没有快速做好肌肤保养的秘诀呢？请看。 保养除了保养的步骤，更要选对保养品。而保养品当中的成分对我们的皮肤有很大不同的作用。像这个滋阴生人参系列呢，就结合了雪花秀他们家长期以来对于人参的这个研究，特别要推荐大家的就是这一瓶滋阴生人参的缩时修护安瓶。除了有6000倍的人参复活集萃之外呢，它里面有一个成分叫做人参果活性。 成分的效能比起传统的人参还要再多3倍，这个淡淡的红色就是人参果的活性成分，所以你每一次打开的时候都是最新鲜的安瓶。通常我会建议大家哦，连续使用20天，然后让皮肤休息8天，再连续使用10天，让你的皮肤恢复一种健康的再生的循环。这瓶滋阴生人参紧致焕颜微导精露，它里面就透过了像 金球的胶囊包覆了人参的活性成分，吸收能力非常好。雪花秀这一次呢，直接在周年庆的时候再给大家滋阴生人参缩时修护安瓶的组合，在这里面除了你得到正货的修护安瓶之外呢，你看很多很多的商品一次拥有，当然要趁这个机会下手。哼，你以为保养只有这些问题啊？对耶，我最近也觉得保养效果不太好。 再好的保养品都没有什么效果。我们来听听凯文老师怎么说。雪花秀的润燥养肤精华，它可以说是国民精华，可以把它当成一种前导精华的概念。你会发现你的皮肤，不管是在保湿能力，或者是其他功能型保养的能力，都会升高。它卖的有多好，你知道吗？据说它的销售量用瓶子叠起来已经有30座的101，在今年的周年庆特别推出了 120毫升加大瓶101限量版，在今年的周年庆的特惠组里面，也带给了大家非常划算的特惠组。即使忙碌的上班族，你因为工作的压力、这个环境的污染，或者是作息不太正常所形成的肌肤困扰，它都可以让你安然的度过，回复加速你保养的效能。我要先去抢周年庆雪花秀的组合喽，拜拜。